我是拉拉公主，我什么都不怕。刺猬注定要孤单一辈子。我无所谓，我可以自己照顾自己。问题非常严重，再过不久，这里的河川就会完全干枯。勇敢的英雄必须前往熊熊森林，把水之魔法石带回来，让河川涌出泉水。听起来像是胡说八道，交给我吧。小刺猬的头脑比这只老乌鸦更怪，你直接说声谢谢就好了。外面的世界很危险，到处都是可怕的动物。哪里可怕？根本就没有。快逃！一只小刺猬跟一只胆小的松鼠要一起去找水之魔法石。你们给我走着瞧，我一定会拿到那颗魔法石。要一起行动，不准伤害我的朋友。你要先过我这关。我想念我的家人。别担心，快到了。魔法石是我的。天哪，这个地方太酷了。我就知道你最棒。我们超强，我们超强。